注意看这个白车，他开车睡着了，不信你看他都已经打呼噜了。哎，我操！为什么都喜欢说我操？咋不说握树、握树叶子、握小刺猬？谁能解释解释？你们看，你说大车见不见？我都看到倒车影像了，他是故意的，装作看不见，恶意倒车，逼着小车让他。我看他像握刺猬。注意看，这是一个没用的灯，差点带走一个生命。对，没错，就是这个，照的咱啥也看不见。等到了跟前，我去！不属于路的情况下，谁知道灯后面是斑马线？注意看，下雨天视线较差，那你也不能强行变道，咋？听力也变差了吗？喇叭都按冒烟了。正常人的第一反应就是把车子回正，又是不熟悉的道路，没有车，所以他开90。你看，哎，刹！这车子都刹了叽哇叽哇的，用了3秒刹停了。车主不知道这条路是收费的，开那快干啥？哎，前方是绿灯，咱们和骑车的大爷都停了。你看这个人，哎，咋？这是闯红灯的节奏啊！翻车了吧？大叔赶紧下车帮忙。一看这老头就是闯红灯的惯犯，红灯都不想停。注意看这个小3轮，手去挠痒痒去了，结果猛打了一下方向，哎，整起活来了。哟呵，这车不愧称3蹦子，刚好蹦了3下。你怎么这么猛呢呀？注意看，交警用地漏提示前方堵车了，可车主不减速，非要跟前来急刹。结果被后车追了尾。如果提前打开双闪，采用点刹，这样的话后车也会及时发现。你看前面一片红，路滑，车主还开50，又没有及时发现，就算现在减速了也刹不住啊！